好，我是陈婷婷。那我们现在拍照好不好？好。来，两位视线一起这边哦，中间哦，中间哦。再婷婷，你看看你的右手边，正右手边的一位，靠墙的一位，对对对，正右手边靠墙的一位，对啊。来，我们还有2块的时间，看看你的右前方，右前方，右前方。来，中间再看一下，再看看你的正中间，对，会长今天来了，看看我们中间，要再往前转一点点。再看看你的中间左手边，再看看你的左手边，还有哪位没有拍照的呢？我们准备要独拍喽，来这边，谁没有拍照？这边，这边。没有拍照举手一下哦。好，两位，你的左前方穿枣红色夹克那一位，对对对对对，枣红色，枣红色。直播的坐下好不好？再看你的正前方穿那个荧光领子很帅那一位，对对对。来，两位右边再转一下。没有拍照呢。两位右边再一次。来来，左前方楼东楼这边。楼中楼漂亮，谢谢。那我叫 Gary， 这边这边，谢谢 Gary。我们准备要独拍喽。那待会是 Ladies First， 我们女一先来独拍。好，先拍了。好，小伟跟丹尼斯站一下 ，Ladies First， 那女一先拍。这边吗？都摆一些 pose 好吗？都换一些 pose 好吗？来。左边。小伟，我觉得你重操旧业很厉害，会拍哦，好厉害哦！还有谁没有拍到呢？可以举个手哦。中间再一次，中间再一次。来，下面这里。Anybody else？ 是下面。我觉得很可爱的跳大师，像是所有热爱作品的超级粉丝，从玩偶出来，衣服可以穿在身上吗？来，那我们要换小伟喽。左前方，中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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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下面这里。停这边，来下面这边，右边右边，来你右边，中间那个，我换小伟，中间再一次哦，来右边试试，谢谢你，你们两个勾一下吗？这边中间中间中间，来你右边，谢谢，好，我下一个，来下面，好换人，谢谢，下一位，小伟轮你了，谢谢。照顾一下，对啊对。照顾一下左边的楼中楼哦，夹层那一位，对对对。还有右手边那个这包厢那一位，对。我们准备要合体喽。好。准备合体喽。来左边，来下面这里，来下面左边吗？这边。Anybody else？ 来右边上面。Miss Street Girls， 你都哭了，我们再欢迎你，你有请，谢谢。我还帮小伟拿麦克风，谢谢。我们正式的跟大家 say hi 好不好？大家好，我是小鬼洪生。Hello， 你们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婷婷。两位今天率先穿上了 UT， 感觉怎么样？分享一下吧。很开心，因为本身我自己就是 Cos 跟芝麻街的 Big Fan。所以说，从以前就很喜欢芝麻街的那个布偶娃娃，然后教学，还有自己很喜欢 cos， 所以这次两个很棒的牌子联名，对我来说，还有当然 Uniqlo 一直带给我们很棒的品质的衣服，所以说这次穿上的这件衣服又舒服又好看，我自己非常的欣慰。太酷了，你呢？我觉得非常开心啦，因为其实这个衣服明天才正式开卖，然后今天我们就已经抢先穿到了，然后也抱到很非常可爱的娃娃，尤其可以离潮流这么近，但其实这次是用非常平价的价格。是，那这边特别谢谢你骷髅跟 cos 来一起合作。对，那小鬼听说你有很多 cos 的娃娃公仔，对不对？对，我自己本身也是喜欢 cos， 很多年的就是收藏家，对，但小小收藏家啦，但。自己非常的花心思，然后花力量去买到很多很多的玩具，对，那不像现在有很多的网络的方法，以前我都要去排队啊，我还曾经跑去日本排队，然后买 cos 的玩具，就花了很长的时间在那边站了大概4-5个小时这样子。
哇，那在日本排队是什么样的风情啊？在日本排队，他们都非常的安静。滑手机吗？滑手机。那个时候没有，2005年那个时候，2005、2006那还没有手机可以玩。对，所以说那时候只能玩贪食蛇。对，然后重点就是大家都很安静，然后非常的有秩序，对，很可怕，所以大家都就是在那边这样子，不知道要干嘛这样，对，就看书。那个时候还有人在看书。所以你看，要收藏 House 的作品是需要时间，还有很多毅力，还有耐力。非常喜欢帽 T， 各种颜色、各种款式我都有。然后这次帽 T 呢比较特别，是它其实只有出女生的款式。然后我觉得帽 T 本来就是一种很简单搭配，很休闲。像我今天就想要走一些比较青春洋溢的风格，所以就穿了一个冬天很流行的灯芯绒的窄裙，然后选了一个比较女孩的颜色，所以就可以青春洋溢。但是我觉得如果今天同样这件帽 T， 我想要让它变得比较个性帅一点，可能我下面就可以配个西装裤啊，或者是宽裤，我觉得就可以造成一个不一样的风格。有传统裤鞋另外一个风格，对不对？那那个倪妮介绍自己的装扮啊，小鬼，倪妮的身材怎么穿都好看的、啊，说点实话，对啊，真的啊，她怎么穿都是名模的概念，真的。今天我非常非常的辛苦，因为我都不能弯腰，你知道，我也不能够驼背。Me too， 我一直站得很直。我离你们远一点好了。没有啦，开玩笑的啦。但其实我自己，男生其实比较无聊，说实在的，但冬天来了。男生有福了，因为终于可以多层次搭配了。是，对，像我自己本身就是喜欢多层次搭配的人。那我觉得如果穿的就基本的棉 T 的话，我觉得可能有点无聊，跟大家见面我还是有点庄重这样子。所以说就搭配了一个衬衫在里面，有一种大学的 style 的概念。对，那当然我喜欢比较长细长窄的概念，所以说我就会搭一个 skinny 的裤子。对，这里都是 Uniqlo 就可以找得到的衣服，所以说我觉得穿搭 Uniqlo 真的是穿搭对应到穿搭的好朋友，在就有很多很多的小小的比如说黑 T 恤啊或者黑裤子啊，都可以来找 Uniqlo， 真的是非常好用这样子。那你的帽子什么概念？帽子也是 Uniqlo， 但我自己那今天就是 Elmo。Elmo， 对，那其实这件我自己很喜欢这件衣服，它前面两个叉叉就当然是 COS 很经典的一个 logo。那其实除了黑色以外，它还有灰色的，灰色的在哪里？哦，对，那其实它暗藏一些细节，比如说背后它也有就是所有的好朋友大家在一起的概念，就是我们这个背板的。一模一样，芝麻街 family， 对。这个是素描要描边的，好不一样哦。对，其实这个话。Elmo 还有 COS 一起的这件，其实我也蛮喜欢的。那其实如果我自己是非常羡慕妮妮她身上这一件，因为我自己本身很喜欢帽 T， 全家福只有女生才有，对，穿不下。我有硬试着想要两件车在一起，但是我们发个 line 给 COS， 请他 COS 帮我们来做一件。